瞧这焦糖颜色真的好看呀，直接把两个都叠一起了。再来个蛋挞汉堡。我准备嚼果哥，你准备嚼。妈呀，满足感一下子就来了。清空嘴巴，赶紧来上第二口。成功！酥酥脆脆满嘴的蛋香。再来两个圆圆的卧龙坚果棒。啊，这居然是坚果棒吗？颜值好高啊！谢谢。